当地时间周五晚上，因抗议纽约警察打击逃票的行动和过度使用暴力的行为，上千名示威者在纽约地铁站附近爆发了游行和强行逃票越站的抗议行动，这场面似曾相识。据《纽约时报》等多家美国媒体报道，纽约近千名反警察抗议者这周五晚间涌向布鲁克林市中心，造成严重的交通堵塞。抗议者占据并破坏了一辆城市巴士，手持标语并大声辱骂纽约警察。另有示威者逃票跳过地铁闸口，高喊反警察口号，抗议政府对逃票行为的镇压，并表达对警察暴力的指控。抗议活动从晚上7时左右开始，大约持续了2个多小时。据报道，这次示威活动是抗议者对纽约警察局计划打击逃票的行动，以及最近几周在布鲁克林地铁站发生的2项有争议的警方行动的不满而引发的。早些时候，一段在网络上广为流传的视频显示，在布鲁克林市中心的 JOYSTRET-METROT车站，一名警察被摄像头拍到在混乱中殴打了一名15岁的男孩，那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一名31岁的从事媒体工作的女性抗议者说道：“我那该死的税金都花在这些事情上面了，这毫无道理。”每日邮报还表示，另一个引发抗议的导火索是，纽约警方誓言要增加500名警员，专门帮助监控地铁网络和逮捕不支付2.75美元车费的逃票人员。从网络视频中可以看到，抗议者们互相帮助，不买票强行跳上并越过地铁闸门。另有一些人则在马路上和地铁口高举着写有“没有警察就没有车费，揍那个警察，打他们，不要让这些猪碰我们”等字样的标语。期间，可以听到抗议者对一名正常刷票进站的乘客大吼大叫。有示威者在视频中高喊：“你该怎样拼写种族主义者，纽约警察！”还有一名女性示威者叫喊道：“逮捕那些付不起2.75美元车费的人，不会让任何人更安全，而是在破坏我们的社会。”据华盛顿邮报报道，还有一群示威者后来包围了附近的一辆 MTA 巴士，用 F-KNYPD 和 NYPD-KKK 等贴纸和反警察的涂鸦对巴士进行了破坏。本期节目到此结束了，如果想获取更多内容请订阅，谢谢。